也罢，杀了你，也算我这一趟没有白来。冰仙师姐，别过来！这是仙液，你我都抵挡不了。你救了我，我还不管，那我还是人吗？走！你们要是归顺于我，助我捉拿季若尘，我就可以放你们一马。果然是蠢的，物以类聚，只会用人质。 本事，那就再试试这个。 啊，晨晨，救！我一定会救你的，哪怕是豁出我的性命，我也会救你，晨晨。晨晨。 真的你真<的>，真怎么办？怎么会这样？云峰师兄的仇还没有报，现在你们又伤了李玄真，今日谁都别想离开这里。季若尘，等风哥哥一到，你们都得死。他来了又能怎么样？还不是跟着你们一起死。呃呃呃呃 妈妈，救救他！一定要救救他！救怎么办？赶紧带他回西玄山。走，走啊、快了！这姬若尘为破灵穴，罔顾天下人性命，真是残忍至极呀、啊！如今天下已有两处灵穴被姬若尘所毁，而这剩下的一处灵穴，青儿也一定会追随而去。我要赶在他们的前面。 告知机会。唉，风哥哥，不，谪仙，祝你此行顺利。风哥哥，不会发现这些村民是我们杀的吧？当然不会，咱们这是在帮他。季若尘那边，他的同门被太子妃所伤。 也定然是满腔怒火。这两伙人要是碰到一块儿，将是天雷对地火。哼，季若尘他在劫难逃。但愿如此。啊。啊啊啊 玉玄师傅，他的情况怎么样了？玄玉已将他周身焰火悉数清除，可不知为何，他脸上的焰火始终熄而复燃。看来这根除之术还得再寻觅一番。